天哪！刚才你讲过我扮演了四位美女，其实她也扮演了四位美女，天天找感觉。哦，为了把这个音乐更贴切是吧？闭关想象浴缸会在舞台上会是什么样一感觉啊？然后我就得。因为对着镜子先自己在那儿练是吗？因为练倒是啊，先比划比划，想象是吗？心理上练了一下，心里头练了一下。因为我们做音乐吧，我讲在保证一定艺术高度之前呢，第一个直观感觉和第一个功能性就是为客户服务，尤其他是我好兄弟，对。那么呢，所以对他的服务要更加细心。首先像做鞋一样。做双鞋，即使它再漂亮，首先得要穿鞋人得觉得舒服，得舒服是才对。所以说呢，我就经常揣摩它，就是比如说它四个美女嘛，对，它代表四种不同的朝代、不同的气质，然后呢，包括它不同的喜好。我主要是考虑，如果用浴缸那个角度，先用浴缸角度去演绎它，会是什么样的感觉？找了找感觉倒是。所以真的是朋友们都在帮忙，他在做音乐，我有很多很多的事情，我揣摩不透的也会问石头。一开始的一个音乐的包括一个艺术形式定位是非常难的，嗯，所以说如果这个开头如果定得好了以后呢，后面就按着线走就可以了，嗯，所以说我们第一次来碰这音乐的时候，我当时确实是我们俩在不停打电话沟通，我们俩就不停三四点晚上，我只要看那个我发短信试试，我浴缸睡了吗？浴缸没有，宋哥怎么了？有什么新的问题吗？我俩就开始半夜打电话，一直打到早上六七点都有。简而言之的就是。当我还不知道这段音乐我如何用舞蹈怎么样呈现的时候，松哥已经在录音棚都给我比划出来。松哥，你可以给大家展示一下，换沙去，西施换沙，对你就来那西施换沙，我看看你怎么换沙的。这不好，班门弄斧吧？来，掌声。好，那我也拼了。是这样子的，当时这个换沙曲啊，当时它表现的是一个少女嘛，对不对？对，少女在湖边的时候呢，她是在，啊，在洗着东西的感觉。那么我当时这段音乐是这样的，是我当时除了唱完以后呢，我想给了一段轻音乐，表现一个少女那种轻盈和美感。那就记得这段旋律，我记得是，当滴答滴，当滴答滴答滴答，动作，好吧。当时我的浴缸说，比如像在录音棚一样，我按键重演一下啊。那个浴缸坐着，我说浴缸，你看这样，这段音乐呢，我是给你设计了这段音乐，就是表现少女啊，在那个婚纱。我是现在这样，当滴答滴答，滴答滴答滴答，哒哒滴答哒。我说你看着这白纱，然后滴特别轻盈，滴答滴答，啊哒哒滴答哒哒哒，是这样的一个感觉。说实话我觉得有点像你们老家那二人转。不，但是当时就这一段音乐就感动我了，因为呢在我的心目中他是属于大线条，他是属于那种粗人，他就是随心情，他不像我这件事情哪怕我再生气我要把它做好，他就是这样，生气不干了，走了，再见了。所以他当时给我比划出来，我当时就特别特别的吃惊。当时还有很多呢，我说你卧鱼儿这里，我就在那里，哎，你看这个蝴蝶，我说你去抓，当时有很多细节。来，我问问石头吧，我知道石头跟鱼缸也是多年的这个好兄弟了，而且一路走来，无论这个好像刚哥做什么事情，你都是特别的支持，而且对他的这种成功啊，这种成绩也是特别敬佩。但是当你知道他要出演这个。四大美女的时候你是怎么样，你对她有自信吗？我是非常有信心的，因为她想演这个四美图，就是全是中国的古代的四大美女，不是一天两天了，是十年二十年的事情。她自从就是说我聊我心中的李玉刚，是她想扮演的女性一直是用这四大美女的标准来约束来衡量自己的，所以她把这台节目呈现给大家的时候就是一个自己的释放，我终于能够在台上来一场心愿，这么多年就对一直奔着这个目标去努力的。对，所以说你对他是充满了这个信心的。对，没问题。我其实开始和这个郝松的感觉是差不多的，我觉得可能作为一个女性都不大敢挑战说一个人我要分别扮演四位美女，而且这四位美女可是我们中国历史上极致的美啊，已经美到极致了。你看你又是一个男生，你这胆儿够大的呀，是吧？还行哈。嗯，当时就是在准备的过程当中哈，自己有没有对自己产生过怀疑，还是说一直就对自己的这个很坚信？从来没有产生过怀疑，但是会遇到很多很多的问题，包括我和他之间的问题，也会因为
关系特别好，也会因为音乐的问题会发火，甚至说都会感觉到我可能这个问题我们俩探讨完，我们朋友做不成了。所以每一次都是这样，有的时候会互让一步，哎，等事情过去了，哎，就会好一些。包括跟导演之间的沟通上的一些问题，我希望呈现的是一个戏比天大的一种感觉，他可能要的是一种诗情画意的一种感觉。那最后呢，有的时候我是屈服，有的时候我会冲上去，就是这两种。所以我也根据事情的轻重缓急，而且呢，我也希望通过四美图能够学到很多东西。觉得现在演出完了，你觉得你从中学到什么了？学到对一个作品更加的精细，学到了一个对于整台的这样的一个演出的一个理解能力，包括它的灯光舞美，包括跟各方面人这种沟通啊，这些都学到了。可能不仅仅是这个演唱技巧的发挥哈，可能对于人物把握的准确呀，对于整个这个活动一种综合的。我最喜欢他的就是，我最喜欢玉刚就是，为什么他的事儿我都是觉得我很认真的，因为他太认真了，你觉得不认真对不起他，是真话，他特别认真，他会因为一个衣服的一个配饰，他可能两天都不睡觉，去研究它。就是那种小小细节也不放过。你在这个演完四美图之前或者之后，对这四位美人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你觉得他们的这个差别或者是共同点在哪儿？演过了之后，我也没有办法评判，因为呢，都是我最喜欢。我曾经讲过很多次，演了四美图，就好像我谈了一场恋爱一样，跟美人谈了一场恋爱一样。就是这样的一种感觉。喜欢西施，因为她是我的初恋，所以给她规定，我说的这个年龄我是16岁，她说你能行吗？16岁，我说就当我是16岁啊。那对于昭君，她又是一个在她刚刚成熟的那个一个阶段，她面临所有的事是面临所有的事情她自己的一个抉择啊。那对于貂蝉来讲，她又往前走，他要面对权力、欲望、男人。那对于像杨贵妃来讲，他有他的幸福，也有他的悲哀。这就是杨贵妃这样的一个人物的存在，他有大幸福，也有大悲哀。所以你问我，我最喜欢谁？最喜欢哪一个？我最喜欢谁？哪一个？我自己也说不清，我都喜欢。所以呢，我在这盘专辑里面也有一首歌叫做《美人》。其实就是唱给他们听的，尽管是小曲儿，哎，但是都是以一种非常轻松的一种感觉唱给。是吗？那今天能不能把这首小曲儿也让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来感受一下？好。蝴蝶在花间飞舞，仿佛那水墨衣服，我已是醉眼朦胧，不知身在何处。三杯两盏淡酒，染红了你的脸，双眸流回风情万种，却将琴弦轻抚。纵舍千金两眼光，杀万剑我且不顾，只想你的芳心有个角落是我的归宿。任那世间沧桑繁华荒芜我且不顾，只愿与你化身鸳鸯蝴蝶共日出日暮。谢谢，看我们的这个歌迷激动的哈，真的是在尖叫。一首很好听的这个四美图，让我们感觉
四大美人真的是缓缓的从历史中走来了。对对对对。哎，能不能给我们摆几个，摆四个动作吧？这四位美人有没有一些个性的标志性的 pose 动作？招牌动作有吗？招牌动作啊，有吗？比如说贵妃，贵妃，杨贵妃，就是。贵妃醉酒啊，好，来，贵妃请起啊。下一个我们想看谁？貂蝉。貂蝉。哦，看出来了，貂蝉。昭君。昭君就是会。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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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昭君出赛了哈。哇，还有遥望家。好，谢谢谢谢。看得出来舞台上的这个展示哈，真的是非常的用心。那今天呢，我们现场呢也来了很多这个钢丝，你看看你的照片，你的名字哈，你的宣传海报啊，行了，不用换了，我们都看到了。我想请两位上来跟李玉刚做一个近距离的交流，比如说有什么话要对他讲，然后呢还想请他们来表演个节目，行吗？跟我们观众朋友互动一下。欢迎三位哈。都是这个忠实的李玉刚的粉丝是吗？一点不带掺假的吧。来，有多喜欢？来，男生开始做一个自我介绍。大家好，我是来自中国人民大学信息资源管理学院大一的本科生，他们是来自中国人民大学国际关系学院的大一的本科生。然后我们三位都是我们第七届你的舞台校园歌手大赛的参赛者，然后最后他们是获得了亚军的成绩，我是获得了季军。然后在整场比赛当中，我们用了李玉刚老师的《新贵妃醉酒》，然后获得了很不错的反响。哦，唱的是李玉刚的这个作品《新贵妃醉酒》，看来你们也是很喜欢唱歌，而且喜欢他的这个作品是吗？那有什么心里的话想对李玉刚说吗？就是我知道，就是老师你那个发展的那个道路吧，挺就是你自己付出了很多努力，这个是我们就是之前还就是上初中高中的时候就是看电视然后知道的，然后我知道就是这条路肯定会走得比较辛苦，然后就像我们就是寒窗苦读好多年参加高考一样，但是我们都相信就是就像我们学习是一样的，就是只要你努力你一定会获得一个就是很好的结果，然后现在你已经站到了那么广阔的就是你想要的舞台上，也在一步一步的实现你自己的梦想，我们都希望你能走得越来越好。好，我们一起加油。既然你们是唱了这个李玉刚的这个歌获得了好的成绩，那我们今天在现场也给你们让你们展示一下。爱恨就在一瞬间，举杯对月心似天，爱恨两茫茫，问君何时菊花台到一明月，谁知无爱心中寒，醉在君王怀，梦回大唐岸。菊花台